수가 없어 그만 하고 싶어도 난 따뜻한 그 미소 너무 좋았던 말투 두 눈을 감아 달라달라달라 동네집인지 니자리인지 주자식과 니 허성불고만 숨고도 싫은 모파 유라유 후지장만만 제이모화 3, 2, 1 저속어버세계 浪漫가지도 유럽니 장부로시제루스황땅 주라할수유유 天空与鸟一样相伴 和你在一起恨不得一整天时间放慢 For you know 从耳朵上方开始取上半部分头发。 把这一撮头发往后梳，用一根手指把头发往下绕一下，看仔细喽，就会形成猫耳朵的样子。把它的形状给拉扯饱满，用小夹子固定头顶部的位置。记得要从两边方向各夹一个，这样子才不容易掉。然后用钢夹从下往上固定猫耳朵的形状，有钢夹支撑，它才能立挺起来。再往下折叠出一个小揪揪，它就形成了一个蝴蝶结的样子。我们再拿小皮筋固定中心，接下来就是这个样子的，把下方所有头发拉到同一侧，再加上自己喜欢的发饰就完成啦。这个发型就是很千金的老后扎起来，留出一个小揪揪，再用皮筋扎一圈固定，免得它散开了。然后从两侧耳后各取一撮头发，再靠下的位置绑起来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们把它放到小揪揪的上方，两边就能形成很漂亮的圆圈纹理啊。再从小揪揪的上方掏一个洞，把尾
很显气质很帅气啊，像会武功的酷女孩，而且后面的纹。我们先将头发侧分一点，把距离发际线四指宽区域的头发区分出来，将后面剩余的头发绑成高马尾，绑好后揪住前面两侧往上一提，马尾就会更高一些，然后将马尾分成三股编麻花辫，记得最前面要编紧一点，不然后面就会单独鼓成一个包。编到发尾绑起来，在头顶从后往前绕成一个丸子，调整丸子的大小到发尾刚好只遮出来一点点，然后用 U 型夹固定底部一圈，把小揪揪拉到丸子的上端，也是用 U 型夹固定住。前面的头发我们区分出鬓角碎发和刘海往后缠绕，就这样拉紧往后绕，绕的过程中要把旁边拿蓬松了，多余的头发就直接绕在丸子上，用一字夹固定，另一侧也是一样的。扎好后这个鸡毛是塌下来的嘛，我们就用手把它拨动开，喷上定型喷雾，干掉就会自然立起来了。最后用卷发棒卷一下鬓角碎发和刘海就完成啦，背后看也不会觉得乱哦，这个发型真的很贴心。